吃饭了，白琪琪。这是薄荷啊，之前吃鸡要吃这个薄荷。嗯，好可惜。偷偷过来吃吧，我吃一个。嗯。好了。嗯，我吃的这个是正宗的广东味。好像我也要吃。没有，没有辣椒，用大蒜切，切开，继续啊。白旗，那个叫白旗鸡，它就这么吃的。没有菜了。